如何用这个变态网站让打工人优雅摸鱼还能准时下班？上周三下午4点，我盯着屏幕上那个永远跑不完的数据表，眼睛真的开始发酸。手边咖啡已经凉透了，旁边那个同事在工位上趴着睡觉，还打呼噜。我当时就想，我也想摸鱼啊，但是我这个人吧，一打开微信就忍不住去看工作群，一打开浏览器就忍不住去刷工作邮箱，想摸鱼都摸不踏实。后来我那个也是打工人的朋友实在看不下去，甩了个网站给我。我打开一看，好家伙，这简直是为打工人量身打造的摸鱼百科全书。名字我就不细说了，反正叫996摸鱼指南，专门教打工人如何在工位上实现少干事多拿钱，心安理得还不被发现，完全免费，浏览器打开就能用。一样呢，假装系鞋带码，这是个一键生成假装系鞋带动画的窗口，老板一走过，你立马进入状态。还有语音版本的，能发出系鞋带的声音。还有一样，命令行里斗地主，在黑乎乎的命令行窗口里打牌，谁也看不出来。我试了一局，那个界面做的还挺像那么回事的。另外吧，正大光明看小说，有个伪装成 PPT 的文档阅论器，外观就是个 Word 文档的样子，光标一直在闪，但里面显示的是小说内容。还有个我最喜欢的功能，摸鱼小游戏合集，2048、扫雷、贪吃蛇、推箱子、俄罗斯方块，啥都有，全都能在网页里直接玩，不需要下载。说真的，这网站里啥都有，匿名聊天室能跟其他打工人吐槽老板， AI 聊天工具能陪你瞎聊，背单词工具能让你摸鱼的同时还能提升自己。我用这个网站大半年了，最大的感受就是再也不用为摸鱼发愁了。累的时候打开随便玩2分钟，比硬撑着工作效率高得多。今天就聊到这，拜里个拜拜拜。